臭皮卡丘，一天到晚皮卡皮卡的，太吵了，还一点用都没有，你快走开。不如我的大狗，又能骑，跑得快，还很强壮，你能干什么？我不要你了。贝卡贝。啊，这僵尸突然一下就吸走了我的能量，没力气了。大狗你跑什么呀？上去揍僵尸啊。你个赛罗，骑着大狗跑那么快，那就看看你能不能跑过大炮。哈哈哈，终于把你打倒了，我要把你抓回怪兽基地。皮卡丘！哎呀，怎么是皮卡丘来了？我最怕皮卡丘了，臭赛罗不是把你赶走了吗？啊，别打了，快离我远点。可恶，你等着瞧。皮卡丘。皮卡丘，我没事，谢谢你。我那么对你，你还会来帮我。对不起，我向你道歉，我不会再抛弃你了，你是我最可爱最忠实的伙伴。